夫以一身于五里，故圣王使人耳闻雅颂之音，目视威仪之礼，足行恭敬之容，口言仁义之道。故君子终日言而邪僻无有入也。所以数赞，乐之所欣，在乎防御。陶心畅志，鼓手导足。顺渊萧韶，容称熟序。沈英之政，官风变俗。端如冠珠，青铜。扣玉。洋洋隐耳，潜音于屈。PG 524。